眼前这只狗在门前躺下试图睡觉，几分钟后它就进入了梦乡。可就在这时，奇怪的一幕发生了，只见狗狗闭着双眼开始惊叫起来，它的表情看起来非常的痛苦，似乎正在经历着一场可怕的噩梦，身体止不住的抽搐，还伴随着痛苦的吠叫。这样的情况一直持续了很久，直到一位小姐姐喊了她一声，狗狗这才醒了过来。可它依旧对着那位小姐姐不停狂吠，仿佛噩梦中的可怕情景挥散过去。小姐姐温柔抚摸着狗狗，尝试让它安静下来，但狗狗似乎是被梦里某些可怕的场景吓坏了，一直不停的哭泣吠叫着，好像无法从噩梦中走出来。过了很久很久，在小姐姐不停的轻抚安慰下，它才终于真正从梦中清醒过来。狗狗的神情看起来依旧有些恍惚，不过好在是平静了下来。那么这个小姐姐就是它的主人吗？小姐姐说阿黄并不是自己养的狗，3个月前在停车场发现了流浪的狗狗，小姐姐出于好心便给它投喂了一些食物，没想到狗狗就一路跟着她回到了家。小姐姐给它取了个名字叫阿黄。那时候的阿黄全身瘦骨嶙峋，对人类警惕性非常高，并且它的身体一侧还有着一道让人触目惊